哎呀，好漂亮的颜色草啊，发财了！取景取出精华的部位，输出画面，突出意境。彼岸是一线昙花，叶儿飘飘，春儿也摇摇，请带我去远方，再看看他的笑吧。现在我无依无靠，失去温暖怀抱。看好了，老哥，给石头上金漆，保护石头不被氧化。有金黄色的大地，有湖水，湖水倒影着3丁大虎松，丁公留白，干干净净。你看漂亮了吧，老哥？意义又好，圆圆满满，祝老哥圆圆满满。